根据国际海事组织和我国的有关规定，外籍船舶进出港必须实行强制引航。接到引航任务后，引航员便会乘坐快艇前往指定海域，徒手攀爬上船。海上蹬离轮是一项十分危险的工作，每一步都潜藏着危险。引航过程中，船舶的靠泊和驶离是其中难度最大的环节。作为一名合格的引航员，他们除了要学会熟练掌握各种类型的船舶驾驶技术，还要熟知港区内的航道航标、水深水流、潮汐变化、气象规律等情况，做到100%的安全引航。我们说这个登船、登大船的那个过程特别危险，这个有多高啊？这个大概9米高左右，最高的这个钢舷大概有20来米高吧。因为送我们的艇出去毕竟太小了，太小的话，风浪一摇的话，就是说在蹬离轮的过程中，引航艇实际上是这样在那里颠簸的，就像你一个梯子这样放着，你引航艇这样子，你一定要靠拢啊，不靠拢我没办法跨过去是吧？啊，对。我人已经上去了，但是引航艇还没有离开，它一上去一拉，把这个梯子给拽断掉的。所以出事故基本上是在这个环节出事故的。我在想哈，就这个2个船靠近的过程呢，你的小艇靠到它的时候，人是怎么先抓住那个梯子吗？是？不，引航艇要靠贴拢这个那个，当距离很小的时候，相对位置比较好的时候，然后呢它会颠簸。我们就是说在最高的那一刹那，我们人要砰上过去，就1秒钟。天哪，我觉得这个好难把握啊！你一旦跳不好，你说那1秒钟，我抓不好那1秒钟，我不就跳海里了吗？是的，是的。你看这个呢，梯子难爬，很高，它左右晃动，你看。哦，然后爬上再上那个吗？再上那个硬梯。我们叫组合梯，这个叫这种梯子。哇，这个已经晃成这样了。这个难，这就没判断好，他没判断，他就没判断好。他这个还算幸运哈，幸运的，这是属于幸运。是不是也有可能他掉下来的时候正好2个撞到一起？对，掉到这个艇上面的栏杆上面的，那就是废了。还有就是，我就担心他正好掉下来，然后2个船正好一晃到一起，一起压。会的，最怕这个，你一挤肯定是因为这个人在钢铁面前就是一个子啊。所以我们有的时候在离轮那一刹那，如果你就是能下到安安全全的这种大风浪天气下到引航艇的话，你的心、你的后背会吓出一身冷汗，真的你会就那么短的时间内你会出一身汗下来。当时就觉得哎呀，世界还是美好的，家里还有老婆孩子。哎呀，这么说起来，这个引航员这个职业真的风险挺大。那是什么让你们觉得我还是这么坚持做这么久呢？大家可能都听说过双脊轮这个事情，它是2船相撞。你看到这张图片的时候，这些船员其实已经都是死掉。那么在1个礼拜以后，这条船就是爆炸沉掉。那么它装的是13万多一点的凝稀油，运气还好，这个凝稀油自动挥发很快。那么如果这条船是装的是原油的话，那么我们整个东海海区可以说是环境生态全部遭到破坏。这个原因其实是2个驾驶员疏忽瞭望，到最后要碰的过程中才发觉要采取行动，但是那时候已经是来不及。所以我觉得，我作为一个引航员啊，能够一辈子保证安全的引好一条船，那就是对这个港口一种负责。那我的人生也是完美。就是还是很有成就感，很自豪的。是的，成就感。对的，我作为引航员的话，我就是港内航行以及靠离泊，我就10年磨一剑，我把这一剑磨出去。我觉得我的个性很适合做这个，做了以后我还有成就感，我觉得挺好。所以我觉得这不仅是一个光荣的职业，还是令人敬畏的职业。其实美国《读者》杂志是有一个评选的，就是世界上啊，在他们看来最危险的3个职业。首先是矿工，然后是试飞员，然后就是我们的这3位了，引航员，就可想而知难度多大。那要想成为像3位这么优秀的1级引航员、高级引航员，那只有靠不断的学习。你比方说，原来我们的船可能5万吨、10万吨就很大了，现在30万吨、40万吨，这种变化是非常快速的。所以
不断的学习，加上天生又有特别好的责任心，能够来配得上我们国家要强调这个海洋经济的这样的一个节奏。所以几位不仅要好好工作，这传帮带啊还特别重要，因为我们的引航员都是有师傅的。对，师傅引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对对对，是的。